之前买东西不知道货比三家，但是现在都知道货比三家了。这一天一直没有录视频，因为俺妞也生病，然后这2天我也生病，实在是没有那个精神去录视频的。正好今天稍微好一点了，想着说把我的这个手机卡给注销一下，因为我现在搁家领着它，这个手机话费太贵了，都有点负担不起了。对，我之前来过，因为我现在1个月话费都100多，加上我搁家天天都不用流量，连着 WiFi 都有点太不划算了。天真热，咱就批点饼糕吧，正好俺妹妹也搁家了，然后到时候把这饼糕都冻冰箱里，都不用跟超市一个一个去买了。哎，你正装这车座咋卖的？65，能便宜不能啊？说的是不还价，不过要是老顾客搁咱这要老就是那个了，都是几块钱的，要都是60块钱。60块钱。之前买东西不知道货比三家，但是现在都知道货比三家了。咱去来那个地方再问问，这车座咋卖的？啊？上回问的地儿不是这个呀？上回有个老头搁这卖的。60。不是。60啥的，不是60，上次他搁这做卖的。咋的？他50是这个鸟啊？不是，他带拷贝的。对，上一次问了他带拷贝这个。那个带拷贝带这个带减震。要不俺刚才都搁那边买了。我专门上回来问他，给俺妮儿买奶瓶的时候，然后来问他。这说问你，这还得给你按2条绷带50块钱呗，俺也不会搞价，俺以后这专门跑过来，哎，专门来的。那个这还是结实带住它。哎呀，原来到这儿了都是盐分。对，专门来找你了。哎，这到时候好卸吧？好卸，好卸。想那能啊，来这儿我都给你卸了。想换电插了啥的，这都搁这挂的。中。咱这就会有。好，还是这个一手2好听。那个东西别磕着头。啊，中好。哎，咋样？中不中？哎，行不行，王心怡？这一按车座，立马解放双手。到了。给俺要一个10字馍，有现成的吗？好，要一个。多少钱？6块。6块。这是浚县的名吃10字馍。其实里头就鸡蛋跟肉。那你其他地方没啊？对。其他地方没有，只有浚县有。还有这个啥那个炒盐面。哎，对，我记得我跟一个道口的朋友跟他说炒鲜面，道口都没有炒盐面，那对，炒盐面啥东西有了都。他都不知道炒盐面是啥。浚县的路现在修了一环又一环，你看这路都打通了。现在已经回来了，把刚买的饼糕给冻上，天热容易化。我再吃一个我想吃的饼糕。吃一个这个，我看这个颜色也挺好看的，不知道好吃不好吃，尝一尝。好凉啊！还真感冒了，也不知道吃饼糕会不会加重感冒。